大家好，我是中医王大夫。你有没有喉咙里总卡着痰，咳也咳不干净，尤其是早上起来特别严重的情况？要是平时还伴随了胸闷、气短、后背发凉、一吹冷风、咳嗽更厉害的问题，那今天我要分享的这个中成药，可千万要收藏好了。在分享之前啊，大家要知道，在中医眼里，这种情况多是痰湿在捣乱，而痰湿的形成和脾、肺、肾三个脏腑的亏虚密切相关。这脾虚会导致运化水湿无力，在体内聚集成痰，因此脾被称为生痰之源。然后肺气的亏虚会让痰浊更容易停滞在肺里，导致咳嗽、气喘，所以肺也叫助痰之气。而肾呢，被称为生痰之本，肾阳的亏虚会导致水液泛滥成痰，还会影响脾胃运化。那今天给大家分享的这个中成药痰饮丸，正好就是从脾、肺、肾这三方面入手，来精准打击痰湿的。这个药是在化痰名方三子养心汤的基础上加味而来的，由炒来附子、炒紫苏子、炒白芥子、白术、苍术、干姜、肉桂、淡附片、炙甘草这9味药材组成。其中紫苏子、来附子、白芥子是原方中的3剑客。紫苏主要负责平喘止咳，在化痰同时降气，气顺痰自消。来附子呢是白萝卜的种子，能降气消痰，还能润肠通便，打开排痰的通道。它俩的药性都很平和。而白芥子的药性则更厉害一点，专克肺里顽固的痰湿，三者联手能把肺里的痰浊清得干干净净。然后白术、苍术负责健脾燥湿，清理脾胃里的湿气，切断生痰的源头。接着是干姜、肉桂和附子，这3味药都擅长温补，能把脾肾里的阳气给补足了，把痰湿给蒸发掉。剩下的炙甘草既能调和诸药，还能增强健脾作用。这些药组合在一起，温阳化湿，改善脾肾亏虚、肺湿宣降的问题，精准切除了痰湿产生的3大源头。不管你是寒痰型支气管炎，还是痰瘀互结引起的肺结节，痰饮丸都能起到不错的改善作用。最后要提醒大家，中医讲究辨证施治，每个人的体质和病情不同，用药一定不能随意，要根据个人情况灵活调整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，希望大家都能告别痰多烦恼，畅快每一天。我是中医王大夫，我们下期再见。